都说印度最高危的职业是飞行员，因为印度的飞机事故率实在太高，几十年来竟摔了1000架军机。据印度经济时报报道，当地时间1月25号晚，印度陆军一架北极星直升机在查莫和克什米尔边境地区巡视时，因螺旋桨打到空中的电缆而出现故障并坠毁。随后，直升机上的2名飞行员被紧急送往医院，但1人不治身亡。这次的军机事故也是印度军方的今年第2衰。1月5号，印度空军一架米格21战机在训练时坠毁在苏拉特加尔空军基地附近，达成2021年首衰。如今1月都还没过去，就达成第2衰，只能让人感叹，还真不愧是印度。此次造成1死1伤事故的北极星直升机是印度国产军机，属于5吨级小型多用途直升机。此前，北极星直升机一直被印度军方视为印度国产装备的拳头产品。不过呢，这架军机却继承了印度空军的传统异能，以高故障率而著称。2019年10月，印度一架北极星直升机就在克什米尔巡视的时候突发故障，飞行员紧急迫降，并造成飞机上7人受伤，而其中就包括印度北部军区司令兰比尔·辛格中将。也就是说，这架直升机差点就带走了印度的一个司令。然而这还不算什么，北极星直升机还差点折了一国总统。在印度推出北极星直升机后，竟立马将其作为外贸产品对外销售。尽管印度军机容易出事早就声明在外，但其便宜的价格还是加上印度人亲自上门一阵忽悠，还是让一些第三世界国家大意了。像南美国家厄瓜多尔在2009年就采购了7架北极星直升机，但也因此差点酿成惨剧。在印度将北极星直升机交付3年时间里，7架北极星直升机就相继摔了4架，其中有1架还是去接厄瓜多尔总统参加阅兵式上摔的。得亏这架直升机是在接总统的路上摔掉的，要是晚一点，恐怕厄瓜多尔总统也是凶多吉少。最终，厄瓜多尔也是将剩下的3架北极星直升机停飞了，并且终止了与印度之后的合同。看到这，大家也就应该清楚这架印度国产军机是有多坑了吧。因此这次北极星直升机出事后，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，这飞机印度人居然还敢用。可以说，北极星直升机毫不辜负空中棺材的美誉，而这也得益于印度斯坦航空。作为印度唯一的国营飞机制造商，印度军方所有的军机制造与维护都得经印度斯坦航空之手，而北极星直升机也不例外。北极星直升机正是在印度斯坦航空的制造车间生产出来的，而这也就让人理解为啥这架直升机故障率这么高了，毕竟传统异能不能丢。在新德里，盛大的阅兵式正在举行，为何城外上万人要攻进来？印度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1月26号，印度迎来了第72个共和国日。当天，印度新德里隆重举行了盛大的阅兵式，尤其是花车展示项目更是亮点，甚至印度人把自己的航母都拉上街了。虽然它只是一个模型，但这似乎在提醒人们，尽管印度自己造的航母这么多年还没造好，但不要忘记它的存在。然而，因为疫情影响，今年的阅兵式的队伍与观众较往年大幅度减少，甚至万众期待的传统节目摩托车表演也取消了。虽然表面上依旧挺造势，但总感觉盛况不如从前。但如果我们把视线放到新德里郊外，就能发现另一场盛况。就在共和国日当天，新德里郊外迎来大批印度农民，上万名农民从各地奔赴首都。只不过这些农民并不是来看阅兵的，也不是庆祝节日的，而是跑来抗议的。从现场画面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印度农民手持棍棒，试图冲破警方设置的路障，而且农民中不仅有开着拖拉机的，还有骑马的。这场面甚至比新德里大街上的阅兵式还要壮观。与此同时，新德里警察用催泪弹、棍棒与水炮招呼这些农民，而此举也彻底激怒了这群农民，双方爆发冲突，场面乱作一团。某种意义上说，这比里面的阅兵还要好看。毕竟按照印度的亲密盟友美国人的说法，这不也是亮丽的风景线吗？为了抗议印度政府的3项农业政策，去年开始，印度各地农民爆发抗议活动，已经持续了小半年了。而最近，这些抗议的农民发动拖拉机游行，数万名农民驾驶着拖拉机聚集首都新德里，而印度警方也是在新德里严阵以待。于是乎，我们就看到了一项奇观：城内盛大阅兵式隆重举行，城外万人持械要攻进去。有意思的是，一些网友吐槽说，1月26号的新德里就像1941年11月7号的莫斯科，当年莫斯科城外也是战火纷飞，苏联红军在红军举行盛大的阅兵式，然后奔赴战场，最终打败了敌人。只不过今天的场景不是在莫斯科，而是在新德里。印度官方面对的也不是敌人，而是让他们头疼的农民。更让人后怕的是，这不仅仅是印度人的狂欢，也是病毒的狂欢。根据最新数据，
印度新冠疫情感染人数已经突破了1000万，成为仅次于美国的全球第2大毒国。印度一直以来怀揣着一个超级大国梦，尽管去年疫情给了他们的经济沉重一击，导致印度的人均收入甚至少于邻国孟加拉，但印度人依旧有着迷之自信，将自己置身于大国博弈中的印度，还以为阅兵式中的隆重场面是印度实力的体现。然而，印度的真相却是成万数万农民的抗议，只是他们选择视而不见。近段时间，我军各军种进行了密集的军事演习活动，引发了国际社会的广泛关注。而前段时间，我国一篇关于歼15舰载机在零下20度进行空战演练模拟对抗的消息，却突然被越南媒体炒了起来。甚至高调宣称已经发现了中国海军的致命弱点。在1月21号，越南媒体 Soha 其网站中公然刊登了一篇名为《中国海军无意间暴露了自己的致命弱点》的文章，引起了不小的关注。而作为反华急先锋，印度媒体更是积极报道此事，更各种援引转载，在国际上卖命传播。按照该文章的说法，中国的歼15舰载机为了模拟在极端环境下的作战条件，选择在外界温度只有零下20度的情况下进行空中模拟对抗演练。然而，整个起飞场地却是平直的地面，而不是作为舰载机实战中需要使用的甲板滑跃式跑道。因此就断然认定中国海军的舰载机或许存在一些别的问题。此外，越南媒体还认为，因为2艘中国航母的甲板设计较短，且是滑跃式起飞，导致歼15舰载机作为一款重型战机，不得不减轻自身携带的弹药以及燃料。换而言之，歼15无法发挥出足够的战斗力，这对于中国海军对海制空权上有着致命的问题。那么真相到底如何呢？先来说说前一个越媒造谣的观点，在地面起飞而不是航母，所以舰载机可能存在问题。这个观点其实有些蹊跷。首先，我军航母进行战机起降早已有图片和视频佐证，说存在问题本身就是个恶意的猜测。其次，本身此次演练主要的内容就是在极端环境下的空中实战模拟，但现在2艘航母近期都在海南的周边海域，这个地方的气候上哪儿去找零下20度的实战环境，只可能选择在北方进行训练。最后，我军第3艘航母即将完工，最新进度已经可以观测到机库断体进行合拢。此次训练中在陆地上进行起降，难道就不能是在为003型航母的飞行员进行培训吗？而且我国海军下饺子速度快，这是全球有目共睹的，不让船等人的现象出现。如今在陆地上训练新的航母飞行员，这也完全是正常情况。全球但凡有航母的国家也都是这么干的。哦，忘了，越南没有航母。那没事了，人可能真没这个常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越媒说的第2个问题，其实算是一个为了黑而黑的行为。至少我国目前的战略上，航母战斗群依旧是护卫我国国家主权、领土完整，并未有用于侵略的用途。在我国周边海域进行作战，歼15舰载机减少燃油并不会是个大问题，而且陆基导弹、防空装置等完全有能力辅助歼15争夺海上的制空权。以歼15无法携带满额的燃油和武器，就论断存在致命问题，只能说是越媒对我国的一种恶意心态，并混杂了诸如妒忌、贪婪、羡慕等综合情绪的一种表现。